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现如今有高血脂的人越来越多了，其实这跟日常的饮食有很大关系，尤其呢是早餐。都说一日之计在于晨，如果早餐吃不对，就可能会使血管堵塞，引起高血脂。所以下面这3种早餐最好不要吃。第一种，油条。很多人早餐时喜欢吃油条，油条呢属于油炸食物，不仅没有营养，而且还有很高的热量和脂肪。如果经常吃，就容易增加血液粘稠度，使血管堵塞，诱发高血脂。第二种，咸菜。咸菜加粥是很多人早餐的标配。但是咸菜属于腌制类食物，这类食物含有很多的亚硝酸盐，如果吃太多，不仅会引起血压升高，也不利于血管健康，还会偷偷升高你的血脂。第三种，泡面。很多人为了方便，早上会用泡面当早餐。泡面呢也属于油炸食品，经常吃不仅会引起身体肥胖，还容易造成血管堵塞，增加高血脂的几率。那俗话说呀，病从口入，所以大家吃早餐时尽量避开这些食物。平时预防高血脂还要清淡饮食，积极进行运动，或者呢可以用山楂泡水喝。山楂含有黄酮类物质，可以降低血液粘稠度，预防血管堵塞，并且对降血脂也有。血糖高现在已经是一种普遍现象了。那么对于降血糖，除了用药物和食疗外，可以呢常做一些小动作。下面就给大家推荐一个。这个动作非常简单，就是踮脚甩手。首先自然站立，双手自然放在身体两侧，将双脚稍微分开一点，然后踮起脚尖，同时双手向上抬起。当脚后跟落地的时候，双手向后面甩动。每天反复做5到10分钟，可以呢早晚都做一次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全身血液循环，提高身体的新陈代谢。不仅可以起到降血糖的作用，还能够帮助疏通血管，养护肾脏，对身体大有益处，并且随时随地都可以做，没事儿还能够帮助强身健体哦。那血糖高的人呢，平时不要吃含糖高的食物，建议大家可以常喝点苦荞茶。苦荞中含有黄酮类物质，能够促进胰岛细胞恢复，软化血管，可以帮助辅助降血糖，养护血管健康。说到高血糖，相信很多人都熟悉了，血糖高要好好的控制，不然呢很容易引起一些并发症，对身体健康不利。那今天给大家推荐2种食物，可以帮助平稳血糖。第一种，苦瓜。苦瓜是常见的蔬菜，虽然有点苦，但是营养很高。苦瓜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 和苦瓜皂苷，能够刺激胰岛素释放，有很好的降血糖的作用。所以呢，经常的吃一些苦瓜，对稳定血糖有帮助。第二种，苦荞。苦荞也是一种很有营养的食物，经常吃对身体大有益处。苦荞中含有的黄酮类物质能够促进胰岛细胞恢复，对降低胆固醇和血糖有一定帮助。所以血糖高的人多吃点苦荞也能够辅助降糖。上面的食疗方法也只是起到辅助作用，还是要以药物为主，还要呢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和饮食习惯，这样血糖平稳，身体也更健康哦。血糖高不高，不妨看看脚，若没有2种变化，说明血糖还算平稳。第一，脚部反应变迟钝。如果体内血糖高了，神经系统可能会受到影响。若是脚部神经出现问题，那么就可能会有脚部反应迟钝的情况出现。所以大家不要忽略了这个变化。第二，脚部无缘无故发麻。双脚处于我们血液循环的末端，如果血糖高的话，会影响血液循环，这样就可能会有脚部发麻的情况。若你双脚总是无缘无故的发麻，就要小心了。那上面的这2种变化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血糖控制的还不错。现在的人吃的越来越好了，但是这也导致很多疾病出现，比如血糖高。血糖高呢会给身体带来一定伤害，若脚上出现2种表现，就可能是血糖高了。第一种，脚部瘙痒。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有脚气，那么脚部会有发痒的感觉，但如果不是，脚部出现瘙痒的情况，就可能是血糖高了，因为血糖偏高会影响身体新陈代谢，这样汗液排不出去，脚部就可能会发痒。若你没有的话，说明血糖还算稳定。第二种，双脚麻木。如果你蹲的时间长了，脚部可能会有发麻的情况，但如果你正常走路，双脚有麻木、疼痛的感觉，这也可能是体内血糖高了，大家要多注意。
如果发现自己血糖高了，就要好好的控制，平时多注意饮食，保证睡眠充足，多进行运动，还可以呢喝点苦荞茶、玉米须茶等，有助血糖的稳定。高的人尿液也许有2种异常，若一个没占，血糖还算稳定。第一个，尿液发黏。当人血糖高的时候，尿液中的糖分含量也会增多，这时呢，尿液就会有发黏的情况。若你也有的话，最好检查一下血糖值。第二个，尿液有异味。正常人的尿液呢是清澈透明，并且没有异味和泡沫的。但如果一段时间内尿液发黄、有异味，并且泡沫增多，这可能是血糖升高的一种表现，大家也要注意了。那上面这2种情况，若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血糖还算稳定。那血糖高的朋友，平时除了用药物外，还可以呢喝点苦荞茶，也能够帮助辅助平稳血糖哦。很多人生活饮食作息不规律，所以出现血糖高的情况。血糖高若不重视，会给身体带来损害。那怎么知道自己血糖高不高呢？可以看看睡觉时的3个表现。表现1，睡觉时手脚麻木。如果血糖偏高，会增加血液粘稠度，导致血液循环变慢，而我们的手脚呢又处于肢体的末端，这样睡觉时就可能会有手脚麻木、冰凉的情况。表现2，睡觉时异常的饥饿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睡觉时并不会感觉到饿，但如果你总是想吃东西，感觉很饿，那么就可能是血糖高的信号了。表现3，睡觉时皮肤瘙痒。血糖偏高很可能会损害神经系统，而且还会使血液循环变慢，这样呢就容易造成皮肤瘙痒，所以睡觉时皮肤瘙痒也要小心是血糖高了。上面这3种表现，如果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血糖还算稳定。那血糖高的朋友可以常喝点大麦茶或者苦荞茶，有助控制血糖。现在的人习惯了大吃大喝，这样肆无忌惮的饮食很容易导致血糖升高，若不加以控制，就容易引起糖尿病。那血糖高的人手上可能会有3种表现。1，手指麻木。我们手指处于身体的末端，如果体内血糖过高，会影响血管和神经，这时呢，手指就可能会出现麻木、刺痛的感觉。如果你总是出现，就要注意了。2，手背红肿。血糖太高会影响血液流动速度，这时手背就可能会出现红肿的情况，这也是血糖高的一种表现。3，手指伸不直、不灵活。对于血糖高的人来说，如果血糖失控，很可能会损害关节和软组织，这时呢，手指就可能会有伸不直、不灵活的现象，也要多注意了。如果你没有上面3种现象，表明血糖还算平稳。平时想要控制血糖，要注意调整饮食，可以呢多喝点桑叶茶、玉米须茶，对稳定血糖有。生活是越来越好了，啥吃的都有，但俗话说病从口入，不好的饮食习惯使得很多人血糖升高，不利于身体健康。那怎么判断自己血糖高不高呢？大家可以观察一下自己的手，若没有3个变化，血糖还算稳定。1，手部异常红肿。如果体内血糖过高，会影响身体血液循环，血液循环变慢，双手不能够及时的得到血液和氧气，就可能会出现红肿。2，手指异常发麻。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手指被压到了，可能会发麻，但如果无缘无故发麻，那么就可能是血糖高，使得血液循环变慢所引起的手指发麻。3，手指伤口不爱愈合。血糖高容易引起血管病变，身体免疫力下降，那这样就可能会出现手指伤口不爱愈合的情况，所以大家要在中老年人中很常见。我们都知道，如果血糖高了，平时一定要好好的控制。那除了多注意饮食外，还可以常做一个动作，对降血糖有帮助。这个动作就是推腹，首先自然的站立，双脚打开，与肩膀同宽，然后找到我们腹部的正中线，用双手的食指和中指从上往下的推，一直推到小腹处，可以稍微的用点力气，每次推3到5分钟即可，可以早晚都推一次。因为腹部中线这里是任脉，这样推能够促进新陈代谢，提升消化能力，对降血糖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想要降血糖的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哦。对于血糖高的人，平时饮食要特别的注意，少吃含糖量高的食物，可以呢多喝一些能够辅助降糖的茶，比如苦荞茶、桑叶茶，经常泡水喝，能够帮助稳定血糖，让身体更健康。高大家都知道，那今天呢我们就来说一说高血糖。
如果血糖高了，对身体健康是很不利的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今天给大家推荐3种食物，有助血糖平稳。第一种，黑苦荞茶。生活中很多人喜欢喝黑苦荞，黑苦荞中含有芦丁，有软化血管、清理血管垃圾的作用。那经常用它泡水喝，可以帮助降糖降脂。第二种，山药。山药也是很多人喜欢吃的，它含有一种粘性蛋白，可以延缓糖分吸收，对稳定血糖有一定的帮助。第三种，铁皮石斛花。铁皮石斛花有很大的药用价值，其中含有石斛多糖成分，有清热润燥、强身健体、增强免疫力的作用。那经常用它泡水喝，也可以帮助血糖保持平稳哦。得啦，今天就叭叭到这儿吧。大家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下期见，拜拜。